这次和老爸改造三亚排水沉淀池，在满足排水需求同时，又提升美化了环境。回家自己改造背山面水老房137集，这集改造三亚排水沉淀池。这个坑还是去年修路的时候请挖机埋管的时候一并挖的，后来因为种种原因改造搁置。在历经了夏天暴雨，排水管居然还没堵塞，管道的另一面也需要修一个漏水池，这样漏水的同时，即便是堵塞也能清理。水泥拉回来的同时，又买了2根所需的管道。没想到之前修路放在路旁没有用上的红砖，这次又派上了用场。在许愿池投下了希望，那纯白鸽飞对着夕阳，那画面太美我不敢看。在砌砖之前，还需要先把淤泥和形状挖出来，并且为了避免泥土堵塞管道，池子的深度要低于排水管。池子的形状为长条形，这样在大雨之后清理淤泥时站在里面更为方便活动。天阶上透着光，彩绘的玻璃窗，装饰着的是教堂，谁弹一段一段流浪忧伤，顺着清晨方向，看见成为一幅18世纪的油画上，静静欣赏你的浪漫，是否都觉都一样？不错。可能细心的小伙伴已经发现，因为之前草率预埋的排水管并不大，并且这个位置不仅要应对三亚的排水，马路内侧有10多米的排水沟也流向此处聚合。为了避免大雨时水漫溢出，为此水池设计为下窄上宽，这样在满足存放更多水量的同时，中间就刚好有一处可以用作踏脚的位置，这样不管是出于安全考虑，还是清理淤泥时上下都更为方便。沉淀池的收口也是至关重要的，因为三面都是斜坡，一面靠马路，怎么收口既要美观又要实用。最重要的是要保证下雨的时候泥土不容易被雨水冲刷进去，就成了关键。为此，我用之前院子砌花池剩下的石头给它围了一圈，不仅可以解决周围泥土脱落的问题，还解决了与周围环境形成区分的功能，更是为之后马路旁这一小块区域硬化起到了关键的作用。石块区分后，正面形成了一个自然的花池，正好可以随意发挥，做个小的景观。我就站在布拉格黄昏的广场，在许愿池投下了希望。那纯白鸽这些绿叶法师还是之前改造侧面拔起来的，这次全部种在这里，让它们长成一片。布拉格的广场，无人的
走廊，我一个人跳着舞旋转，不远地方，远远映着。没有我，你真的不习惯。眼睛上透着光，彩绘的玻璃风，走失了那些脚踏谁太短，短流浪忧伤，顺着清晨方向，看见成为一幅闪亮色情的落发上，轻轻欣赏，无的浪漫，是否多久都一样？I feel so, I feel so, yeah. So so sorry, 像是说话的丫头哟，andantino 哟，portamento 哟，fortissimo 哟，陶醉大透哟，说到是说 no，放进来后我一切都没有。这一面除了需要埋一节管道，在2根管道之间还需要砌一个小的漏水疏通口。我就站在布拉格黄昏的漏水槽的一侧有一块石头，比较大，根本挖不动，只能因地制宜，下面砌得更小，上部分才根据漏水槽的大小来砌。那画面太美，我不敢看。布拉格的广场，无人的走廊，我一个人跳着舞旋转，不远地方，你远远映着。没有我，你真的不习惯。琴键上透着光，彩绘的玻璃窗，装饰这个的是脚踏谁太的挂的玻璃流浪，路上我顺着清晨方向，看见成为一幅18世纪的烟花上，静静欣赏，你的浪漫，是否多久都一样？你说啊，so yeah。我不把好的丫头哟，andantino哟，portamento哟，fortissimo哟，陶醉大透哟，说到是说 no，放进来后我一切都没有。我就站在布拉格黄昏的广场，在许愿池投下了希望。那群白鸽背对着夕阳，那画面太美，我不敢看。布拉格的广场，无人的走廊。我一个人跳着舞旋转，不远地方，你远远映着。没有我，你真的不习惯。最后给大家看看改造之前与改造之后的区别。不知道这样能不能经得住夏天暴雨的考验。